久等了，今天艾伦的全网首发带来美国 B 级抗的电影《睡衣晚会大屠杀1》，还有一个名字叫做《电钻狂魔》。第2部和第3部已经更新，想看的小伙伴可以在之后换一张碟。不愧是开山鼻祖，不像后2部那么藏着。影片刚开始，杀人魔就来了，报纸和广播上都报道了，曾经在加州杀了5个人的连环杀人魔索恩，目前还在逃，提醒百姓们要小心。学校的外墙上，一个身材火辣的女孩在忙活，她是电话公司的。2个学生在下面看的哈喇子直流，一个小伙鼓起勇气上去搭个讪。新发毕业的女孩显然对小鲜肉没兴趣，婉拒了他的约会请求。小伙讨了个没趣，悻悻地走了。看上去自己的魅力不错啊。女孩笑着去开门，一只手伸来，一下子把女孩拽到了车里。就在小伙的身后，女孩拼命地捶打玻璃。索恩一把按倒了女孩，电钻声响起，嘁里咔嚓，这是他的第6个猎物。学校的篮球馆里，一场练习赛打得热火朝天。熟悉系列的小伙伴都知道，这里得有一个当家，晚上会去他家里进行睡衣派对，就是这个漂亮女孩小倩了。一大清早的，父母就跟着老年团去 happy 了。今晚他的家就将会是屠杀的现场，派对的现场。练习完，女孩们去冲凉了，她们嘻嘻哈哈的聊着晚上的派对。篮球队新转校来了一个女孩小蜜，篮球打得贼好，人也漂亮，这让几个女孩有点吃醋。4个姐妹花对于晚上要不要请她来闹了一点矛盾。小丽一口咬定她的眼线就是整过的，反正哪都看得不舒服。小倩也知道她的小心思，就大方的去邀请她。没想到小蜜早就听到了他们的对话，慌张的拒绝了她，这搞得有点小尴尬。女孩们走到外面，路边那辆电话公司的车还停着。索恩通过后视镜看到了一个女孩返回去拿书，她的机会来了。女孩们走过了一旁的垃圾桶，刚拿到书的女孩听到了咔嗒一声，走过去一看，门被锁了。奇怪，刚刚老师还说要等她的，她从后门绕过去，这下好了，连球馆里也是铁将军把门。女孩来到走廊的尽头，还是锁死的。身后，索恩缓缓地走来，手里提着那把电钻，噗呲，女孩的手臂被划伤，她尖叫着跑到了更衣室里，仗着对地形的熟悉，左一拐右一拐，她钻进了工具房里。索恩不慌不忙，来回绕了几圈，浴室里安静的可怕，只有水流的滴答声，还有索恩的脚步传来。他在工具房前站定，环绕周围观察着。好死不死的，女孩的血流到了门口，索恩一眼看到，挥起电钻就捅了上去。小丽走在回家的路上，身后一辆车启动了，缓缓跟上。拐弯口，一个人下了车，徒步跟了上去，慢慢的靠近。趁着女孩弯腰捡树叶的时候，一只手摸到了她肩膀上。好家伙，一个过肩摔，男人被摔得够呛，原来是她的男友大头。小丽的功夫不错啊，有点意思，但晚上只是女孩的派对，大头只能遗憾地吻别了她。傍晚到了，小倩在家里等女孩们来玩，突然外屋传来了开门声，是谁先到了吗？她走过去看，大门虚掩，没人啊。她疑惑地锁好门，坐下来弹了一曲，悠扬的琴声里，一个男人的脚步声渐渐靠近。小倩一听不好，慌忙想要开门逃走。Trish, my God, I'm sorry. I didn't mean to scare you. Got worried and I came in. I was just checking the house out. 男人是小倩的邻居康特先生，他答应了小倩的父母，会在他们回来前确保房子的安全。虚惊一场，康特答应陪他到女孩们的到来。过了一会儿，女孩们到了，楼梯下，索恩早就藏在了那里。看上去今晚女孩们在劫难逃了。康特一走，女孩们就放开了。看过后2部的小伙伴都知道现在该干嘛了吧？要换睡衣了，那才叫无拘无束，对吧？老规矩，男孩们不请自来。在窗口看到那叫一个开心，直呼哇塞，我的圣母玛利亚。小黑在窗口倒烟灰，还好2人躲得快，没被发现。换好衣服，派对开始。晚上有一点凉，小丽自告奋勇去拿木材，1根2根，哎呦，一只黏糊糊的蜗牛。明晃的菜刀挥来，噗呲，蜗牛嗝屁，是康特先生。他晚上的小消遣就是消灭这些害人精，这已经是今晚的第53个了。小丽回屋去了，康特接着干活，没想到自己成了猎物，电钻穿不而过，蜗牛们安全了。听到动静的小倩隔窗看去，只见一个中年男人鬼鬼祟祟的在探头。Did you remember to close the garage door when you brought the wood in? I don't know. Oh my God, what is it? I threw it away this morning. 这个小插曲可把女孩们吓得不轻，小倩不放心，坚持要去检查一下车库门。果然，
插销没踩下去吧？锁好房门，这就放心了。车库的黑暗里，一个人影一闪而过。小丽想男友了，偷偷的打给了他。姐妹3个在楼下偷听，笑得花枝乱颤。突然，屋里的灯全灭了，保险盒也在车库里，谁留下都害怕呀。4个人只能一起去。车库里黑咕隆咚的，好不容易摸到了保险盒，不是保险丝断了，是缺了一个。正在发愁的时候，一个男人出现，女孩用电筒砸了上去，人吓人，吓死个人。原来是小强2兄弟的捣鬼，后果就是换来了一副免费的黑眼眶。小丽的男友来找她了，小情侣嘛，一会儿不见如隔三秋。两在车库里温存的上了一垒，大头就提议要不去他家里。小丽有点为难，这可是闺蜜派对啊，但最后还是拗不过她。她要去跟小倩打个招呼的。完事回来，她开心的钻进了车里，好家伙，大头的头直接掉了。打开车灯，索恩就在前面等他呢。他想跑，这就来到了海报上的那个姿势。索恩高高的举起电钻，在小丽的惨叫里刺了下去。短短1天，索恩就疯狂的干掉了5个人，但他并没有停手的意思。门铃响了，应该是披萨送到了吧？骗了狗的夜宵也真的是寒碜，都吃了3部的披萨了。想一想马小跳水牛蛙，不行了，暂停一下，喊个外卖先。打开门呀，外卖小哥已经被废掉了双眼，扑通一声栽到了地上，屋里顿时尖叫不断。小倩第一个想到了打911，刚准备报地址呢，电话线就被索恩剪断了。大家伙知道是那个杀人魔来了，商量了好一会儿，决定先关好门窗。他们也知道那个人的厉害，作为仅有的男人，小强兄弟只能站了起来。他们决定穿长裤放屁，兵分2路去求援。临出门前的一个送别吻，让小若倍感动力。一声令下，两人从前后门分别出发。小强冲到了车库里，正在我琢磨为什么要来车库的时候，小丽的尸体从天而降，随之而来的是飞速旋转的电钻头，又嗝屁一个。这个小若拖延了时间，他冲到了街对面小蜜的家门口，噼里啪啦的一顿砸门，小蜜也没听到，他正在里面看恐怖片呢。等他好像听到有人在敲门，去门口看的时候，索恩已经把他按到了一旁，夺下了匕首，和电视的杀人画面神同步。求援小队宣告彻底失败。索恩把尸体扛回了车库，挨个清点他的战利品。擦，怎么少了一个？是小强，确实很强啊！他强拖重伤的身体逃走了。屋里剩下的3个女孩，每人拿一把小刀，围坐在一起等人来救。小黑就是到了这个时候，胃口还是杠杠的。他想到了外卖小哥送来的披萨，3人慢慢的爬过去，打开了披萨盒，刚啃一口呢，好像有人在敲门，是小强爬到了，但是女孩们不知道啊，胆战心惊的摸了过去。还在纠结要不要开门的时候，电动声再次响起，这次小强是彻底凉透了。影片其实还有另外一条线，是之前女孩们打给了他们的篮球教练，教练从电话里听到了惨叫，他不放心，就让对面的小蜜姐妹俩过来看看，他也在来的路上了。小蜜去了对面的小倩家，按下了门铃，喊了几声，看里面没反应，就想去后门看看。小黑听到是他，着急忙慌的下来开门，没想到等他的是索恩的电钻。2个女孩急忙跑回了楼上，这下好了，索恩直接进了家门。等到小蜜从后门回来，看到大门虚掩着，他边喊边走了进去。楼上2人听到了，这次他们也不敢随便开门了。接下来的谈话让人有点后背发凉啊。If she's here with help, they'll find us. Trish? Yeah, and if she's alone, maybe that guy'll find her. Maybe they're friends. 黑夜的天空一阵电闪雷鸣，接下来就是电影里最瘆人的桥段了。2人坐在地上分析小蜜的情况，身后窗户缓缓打开，满身是血的索恩钻了进来。 I don't know what to think. God, that was so horrible. What happened to her? 2人吓得窜了起来，拿起能够到的东西砸了上去。小倩够猛的，挥起了棒球棍，索恩应声倒地。随后2人着急忙慌的去开门，索恩很快就苏醒过来，抄起了匕首。小梅腿脚还是慢了一步，被索恩一刀放倒。小倩好险逃了下去。这一边，小蜜沿着泳池找了一圈，我擦，地上躺了一个女孩。仔细一看，原来是调皮的妹妹也跟来了。没办法，只能带她一起进了屋。再次确认了屋里没有人。黑色幽默的一幕来了。 Let's raid the fridge. Come on. I want to get out of here. I never have any fun. Just one little beer. Courtney, you're underage. Negative, but come on, let's go. 这下好了，索恩又平白多了2个猎物，对他来说，这就等于是游戏开了外挂，想不升级都难啊。作为神经病杀手的典范，他得意的想到了一个好主意，把外卖小哥的尸体扔到了地下室，差点没把里面的小蜜吓出神经病，自己偷偷钻了进去，准备守株待兔。不过这一切都被躲在床底下的妹妹看到了。这个时候，教练也终于进了门，他一眼就看到了地上的毯子。
不愧是教练啊，情绪很稳定，抄起了拨火棍，就准备和索恩硬扛。索恩不急不慢，稳步上前，床上的妹妹及时绊了他一下，索恩来了一个狗吃屎，教练趁势几棍子下去。这时小倩也从一旁杀来，一刀补了下去，偏偏教练把他给拖走了。缓过神来的索恩发动电钻，噗呲，教练狗带。索恩这下得意了，乐呵呵的准备动手。稍等，还得交代一下小咪这边，他在地下室里忙活了半天，琢磨了里面所有的工具，最后选中了一把电锯，那就来吧，抄起它就准备上楼。算了，再找一下，这把大砍刀不错，就是它了。大喊着冲上楼，正好救下了小倩。索恩倒也是识物，一看是砍刀，一溜烟的跑到了院子里。小咪一刀挥去，电钻头断了一半，啥牌子的刀啊，这么牛！下一刀就简单了，索恩的手齐掌掉落，再一刀下去，索恩惨叫一声掉进了泳池。妹妹从屋里跑来，两姐妹拥抱在一起。没想到啊，索恩还没有嗝屁，单手也爬了上来，扑向了他们。小咪急忙抄起砍刀，噗呲，这是一道送分题啊！孩子，底音接收。当年电影上映的时候，为了避免被人说是抄袭某一部神片，制片方把原来的片名《不眠之夜》重新命名为《睡衣晚会大屠杀》，没想到一炮而红。究其原因，是叫你模仿，没让你超越啊！在短短的影片里，杀手节奏利索的干掉了9个人，期间还穿插了很多的黑色幽默，最后强势存活下来3个女孩，让观众们大呼过瘾，所以才有了之后的2部续集。我是艾伦，一个心里有那么一点点变态的美食阿婆。孩子，我要吃那个子，门在喂。